下好位置，对，关紧急，然后这是洗手间，我们这是让各位准备，然后或者照相，或上洗手间，我们让各位呢10分钟的时间，好吗？所以要看你早上早3小点，好。小心不要往烟嘴超来，注意要到经济上。来，1、2、3，好，走了。带啊！3分很有2只，我带了。你太酷了吧！好了，没关系啊。自己4个人就好。好，你就自己拉着就好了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就这样漂亮。帽子在手上。没有上台。哇！这是特殊剪裁。你秀场吗？然后一次只能10个人。那希望在入口的地方，就是他说看如何制造出这样电池。对，这样进口的多一个，没有进口的多就等一下。好，来，现在直接上去，因为没有上进视野。来，带他上去好了。增加了，帮你多一些。想要赚钱，只要全体都跟我们的菜都要。哦，好。就人流下来，人流下来。对呀。哦，这个很难拉哎。没有。来，社长，哎，我问一下，该走下去再上。社长，对吧？没有，哦，你走一小段的，你没有，他没有走回去。没关系，没有，因为这一段是。要下去。啊，要有大跳。他好像先前不是。条路嘛，不要走到山，会让你自己刚刚走就是可以衡估你自己的状况。假设你觉得你可以走，那你就走。可是等下我们会整个放一定，但是首先还是以安全为重。那你知道？那假设你觉得说我不要了，这样就不对，那等下就往下慢慢走，都要有人带，都会有大人跟着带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来，再问一下，有人要往这边的吗？我们来看几个。那不下去的有几个？不下去。哎，不下去的。不下去的。要上山点。时间有限，大家还是按点到就好。那我们就点到为止。慢走啊，不要会走，欢迎这个。好，要回去的就跟着师母回去。要下去就是2中山。回车上，对，要回车上就跟着车上。车上你待会整队一下。要回车上，你带着回车上，好 ，OK。好，要下去就用。
来，快点，快点，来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快点，来看这边，快点！1、2、3，笑。OK。OK， 好，好，上车，Oh my god！ 又便宜了。要下去了。这天太假，这背景太假了。慢慢走。